Hello， 各位同学，大家好，我是 Felix。今天为各位介绍的课程是 Book 3 Unit 10 Mythology。好 ，Mythology 这个主题呢，就是神话哦。A human war for a dispute among gods。到底人类为什么跟神会扯上关系呢？为什么跟在众神之间，他会因为一些争执而导致一场人类的重大战争呢？好，我们在进入课文之前呢，先来看一下本课的 reading strategy. Picture talk walk. A picture work is a strategy that teaches readers to use pictures as clues for the purpose of understanding the text. 哦，原来呢，就是我们用一些照片啊，当作是一些线索。然后呢，它的用途跟目的呢，是为了更容易清楚的了解一个文本的内容。Before reading， 在阅读之前 ，readers activate their background knowledge， 好，启动了他们的背景知识。然后是用透过什么样的方式呢？透过看图片的方式 ，with pictures。Then they form questions and guess。好，接着呢，我们就会去啊提出一些问题啊，或者是一些猜测。What the text is about? 好，这个到底呢？这个文章的内容到底是在说些什么，或者是故事的内容会是什么呢？好，所以这样的一个看图的方式呢，可以让读者更快的了解好文章的内容或者是故事的脉络。To use this strategy, 为了使用这样的一个策略 ，read the title and observe the pictures. 所以，我们先看一下故事的标题。并且呢，观察这些图片。接着 ，next， based on what you see， 根据你所看到的 ，ask yourself WH questions and predict what the story is about。接下来就问一些问题了，然后呢，预测这个故事可能跟什么有关。Read the title and look at the pictures on page 238 to 243. 好，接下来请各位同学看到238到243页的这些图片哦。那基于你的观察呢，问你自己一些问题啊，像是 What is going on in this picture? 好，就是这些照片呢，发生了什么事啊？ Who is this? 这个角色会是谁呢？And then write down your prediction about how the story ends. 好，接下来呢，就写下你的预测。好，关于这个故事会是有什么样的结局呢？好，那我们现在正式的来进入到我们的课文咯。Was this the face that launched 1,000 ships and burnt the topless towers of Ilium? Sweet Helen, make me immortal with a kiss. Dr. Faustus.好 ，Dr. Faustus， 我们一开始呢就有一个 quotation， 就有一个引述来自 Dr. Faustus。好，我们看一下这样的一个诗行呢，他在讲什么呢 ？Was this face that launched 1,000 ships？ 然后就是这张脸发动了千艘船舰，好，千帆船舰。And burn the topless towers and the Ilium. 好 ，Ilium 就是特洛伊城的古拉丁文哦。然后这个焚毁了特洛伊城耸立的高塔呢 ？Oh, sweet Helen, make me immortal with a kiss. 啊，甜美的海伦啊，用你的吻让我变成永生吧。好，只要你一个吻，我就好像。超脱凡俗可以变成神了，好，摆脱凡人之躯了。好 ，Helen， 我们认识他一下，是当时时代背景的，好，当时时代背景大家公认的绝世美女，哈，就像是中国的西施一样。好，那由于特洛伊战争是因为海伦引起的，哈，因为她实在是太漂亮了，好，因此后世常用 the face that launched 1,000 ships。形容呢倾国倾城的美貌，好，是引用自这一段诗词哦。好 ，the face that launched 1,000 ships， 好，那 launch 在这里有发动的意思哦。好，第二段 ，from this famous quotation， from this famous quotation， it is clear that Helen's beauty was seen as the spark for the Trojan War。好，从这个非常知名的引用的文章的内容来看呢，
好，这件事情是非常显而易见的。It is clear。好，那这里用 it 当虚主词，那真正的主词是 that， 引导的名词子句哦。这件事情是非常的 obvious， 好，非常的明显的。Helen's beauty， 好 ，Helen 的美貌呢 ，was seen as 被看作是 the spark 的噪音。那我们在谈论单字解释的时候，会告诉你 spark 这个单字啊，它本身的噪音。它就是一个引导，引向不好结局，引向不好的结果，好的那一个导火线。好，那什么事情呢 ？For the Trojan War， 就是知名的特洛伊木马，知名的特洛伊战争。好，那这个地方的第一个文法提醒，告诉各位同学 ，it 是虚主词。这件事情不就是很显而易见的吗 ？It is clear that， 好，引导一个子句。那我们如果不用 clear 这个形容词的话，我们还可以用 obvious, apparent, evident。好，这些都是很明显的意思。好，被看作是什么？被视为是什么？英文的片语叫做 be seen as, be seen as。好，那额外的补充啊，好，跟把 A 视为 B。把 A 看作是 B、哦、种种的动词像是 see, view, regard, tag。那片语的部分有 look upon, think of, 或者是 refer to。 那同学要注意的是就是这一类的动词或动词片语呢都要搭配 as 这个介系词，但如果你是用 consider, think 好，或者是 believe 这三个动词，特别是第一个 consider 这个动词是考试最常考最常出现的，好，把 A 看作是 B， 我们会用 consider A to be B， 而这个 to be通常是不写出来的，那小心哦，如果把它改成被动语态的时候要注意一下变化哦。好，那这个部分呢可以改写成不同的、用法，那我们用同一个例句去搭配不同的动词。好，我们回到课文的部分。好啊，就是因为啊，好，就是 Helen 的美貌呢，哈，而引导了接下来的特洛伊战争。The Trojan prince Paris was attracted by Helen's beauty. Despite the fact that she was married to the king of Sparta, Paris persuaded her to run off with him. The Trojan prince， 好，特洛伊城的王子名叫 Paris， 好 ，was attracted by Helen's beauty， 好，受到 Helen 的美貌所吸引哦。Despite the fact, despite 这个字还是要提醒各位是介系词，尽管这个事实。好，那么呢 let 后面引导的这个名词子句就是当 the fact 的同位语哦。Helen 啊早就已经嫁给谁 be married to the king of Sparta， 哦，她早就已经是斯巴达国王的老婆太太了，也就是一国之后了。 Paris persuaded her to run off with him，哦，这个 Paris 真的很糟糕，哦，又管别人的老婆，要他说服他 跟他私奔哦。哦 persuade 的用法是 persuade 人 to 加原形动词。天哪，这个故事一开始就会让人家觉得非常的不道德，对不对？好，我们来看一下哦。这里呢 despite the fact that 引导一个名词子句的用法，还是要提醒各位，刚刚说过 despite 是介系词，哦，那虽然有这样的事实，那我们再用一个同位语去补充说明这个事实的内容。好，就是 Helen 早就已婚了，而且她嫁的人不是普通人啊，是斯巴达的国王耶。好，那如果同学不用 despite the fact that 这个句型的话，我们还可以简化它变成 although she was married to the king of Sparta， alright。 好，我们可以用 although 引导一个子句去做代换哦。好，虽然但是的用法呢，好，我们从以前到第一册一直到现在这边呢，很快的便跟大家统整一下。首先呢 in spite of the fact that 或者是 despite the fact that， 好，加子句，或者是你用 despite 这个介系词加名词。那国中就学过的一个从属连接词 although 或者是 though 呢，好，也有同样尽管虽然的意思。或者是啊，好，你把两个句子拆开来写，你用转成语这个副词，好，去做转成连接，
好，不过老师要提醒哈，转成语它没有连接词的特性，所以转成语是副词，逗点放在句首，隔开来。好，那我们接下来继续看故事哈。所以呢 ，Paris 因为深深的受 Helen 的美貌吸引啊，然后其实，在故事里面，这两个人呢也是真的彼此相爱。好，但是会出事啊，出大事啊，好 ，Barbecue 啊，完了完了。我们看一下故事接下来。As a result, Helen's angry husband, the king of Sparta, declared war on Troy. Nevertheless, it was neither Paris's passion nor the king's rage that burned down Troy.The seeds of its destruction were already sown when a quarrel broke out among three goddesses. 好，我们从这个第二段的前两句，我们看到了这样的一个不道德、一个诱拐老婆的一个作为呢，导致了什么事情呢？因此 ，Helen's angry husband， 谁老婆被拐走不会生气啊？对不对 ？The king of Sparta， 好，这里呢用同位语补充说明 ，angry husband。Declared a war on Troy， 向特洛伊城宣战，这必须的啊！你们城的王子把我老婆拐走，我就要跟你们宣战。However， 尽管如此 ，it was neither Paris' passion nor the king's rage that burned down Troy。哎，两者皆非。好 ，neither A nor B 都不是哎。好，这里呢，绿色的 neither nor 之外，你有没有看到还有一个 that？它是一个分裂句的句型哦，既不是 Paris 的热情，对 Helen 的那个热情的爱，也不是这个国王的愤怒，他烧毁了 Troy 这座城，那到底是什么呢？好，我们先看一下这一句的文法解析。首先呢 ，nevertheless 跟他同意的转成语有 however, but yet, still, nonetheless。好，这些都是可以的。不过呢 ，but 是比较非正式哈。but 呢，它在文法比较严谨的看待呢，我们还是把它视为对的连接词哦。你要把它放在句首，用逗点隔开，当成转成语用，不是不可以，但是不是比较不正式哈。好，那分裂句的句型在第三册，也就是我们这一册的第三课，其实已经介绍过了，就是要把预强调的部分拉到 it is 或 it was 的后面，然后后面 that 后面引导句子其余的部分。那这个句型呢，可以强调的部分通常会强调主词、受词，或者是句中的时间副词或地方副词哦。好，那相关的文法加油站的部分就分别把要强调的部分好，通通把它做一个分裂，好，让大家可以去知道一下。好，那这个句型在文法上有两个名称，一个叫分裂句，一个是强调句。那强调的话，就是就语义的部分，要把强调的部分放在 that 的前面。好，那分裂句是因为原本的句子被分裂开来了，好，所以文法上也会称作它叫分裂句哦。好，他出事啦，好，出事啦，就是都不，他的原因都不是 Paris 跟这个国王，那原因是什么呢？ The seeds of its destruction， 好，这个 its destruction 指的就是特洛伊城的毁损陨落， were already sown when a quarrel broke out among three goddesses。 好，这样他们呢早就啦，好，撒下了种子啦，好，当一场好介于好三个女神之间的一场那个争论爆发开来的时候，这一个战争的种子早已种下。哎 ，among 这个介系是在三者之中，那这三位女神是谁呢？好，在希腊神话里面，我们来看看到底发生了什么事情。In Greek mythology, mortals were often involved in the conflicts between gods and goddesses.This was exactly what happened with the Trojan War. 在希腊的神话里面呢，好 ，mortals 指的就是 human beings 这些凡夫俗子，没有具备神力的这些凡人们，好，你我皆凡人，对不对？好 ，mortals were often involved in the conflicts. 好 ，be involved in 就是指被牵扯进去或者是涉入，哈，涉入一场一些纷争当中，一些冲突当中，哦，是。神跟神之间的冲突，可是都会牵拖到人类跟凡人哦。好，那这里的 gods and goddesses
好，就是指男的神，好，性别男的神跟性别女的神。好，那这里呢 be involved in 就是与什么有关，被卷入。好，那被卷入的话通常都不是什么太好的事情啦。好，那这边要稍微跟大家讲一下，如果你对希腊神话非常的熟悉的话，希腊神话整个故事就像是我们台湾的八点档的乡土剧，好，那种连续剧可以演超过一两百集的那一种。他们之间呢，哈，希腊神话中的诸神们，哈，他们之间就像是人类一样，他们彼此之间是有爱恨情仇的，好，跟我们传统观念在我们亚洲文化的一些神的概念不太一样哦。而这些有爱恨情仇有感情的，哈，通常他们都会有很明显的人格缺陷，好，或者是人性的特质。好，比方说希腊众神之王宙斯呢，他本身就非常的风流倜傥，处处留情。好，他的外遇对象不是仅限于神，好，还会有普通的人类，从天上看到人类很漂亮就下去跟他来一场翻云覆雨这样子。好，所以呢，好，他的老婆，好，希拉也是等一下我们会提到的神，赫拉啊，赫拉他在众神里面就非常有名的一个人格特质，就是他善于嫉妒啊，哈，那你也不能怪他，因为老公很风流，所以嫉妒也是刚好而已嘛，对不对？好，那我们来看一下第六个句子，他说 This was exactly what happened with the Trojan War， 而这就是呢，好，就是特洛伊战争就是这样子发生啊，哈。那这里的 exactly 是用来做强调的，哈，比方说别人提供给你你在找很久的东西，你可以说 this is exactly what I want， 这就是我要的东西，哈， exactly。 那这里的 what 呢是一个复合关系代名词，我们来看一下复合关系代名词取代 the thing or the things that。好，所以同时他把先行词跟冠代的 that 或 which 已经放在一起了，好，就是一个结合啦，哈。比方说这里多一个例子， What you say and do shows your personality， 好，你所说的话或你所说的事情都会是显示你的人格特质。那我们在第二册第五课的句型，好，有相关详细的解析。好，我们回到课文。好，第四段的开头，哈，我们来看一下 Hera Athenaand Aphrodite， 好，这三个希腊的女神之间发生了什么事情？ According to the myth, Hera, Athena, and Aphrodite were competing for a golden apple marked for the fairest. To avoid offending any of the three goddesses, Zeus refused to be the judge. Instead, he commanded that Paris handle this difficult task. 好，根据的这一个神话故事 myth， 好。Myth 就是一则神话故事，哈，就是这个故事的内容。Hera, Athena, and Aphrodite。好，我们在 Words for Recognitions， 我们要简单的介绍这三位女神。但是这三位女神是公认整个希腊神话众多神子里面的三大美女哦。那彼此之间都知道，哦，就是他们是大家公认的那种什么四大金钗啊，那种就是大家公认最美的女神。各位猜猜这女神之间彼此会不会有一些嫉妒，彼此会不会有一些争锋之处，想要争第一名？当然会嘛，对不对？好，他们呢 were competing for a golden apple marked for the fairest， 好， for the fairest 就是最美的啦，哈，最美之人啦，哈，这里的最美献给最美丽的女神。好，那这里呢他们一起正在竞争， Complete for 是为了什么的竞争，好，金苹果，这个金苹果上面刻着，好，上面刻有，这里的 marked 呢是一个分词片语修饰前面的 apple， 上面刻有什么呢的字样呢，好，给献给最美的女神。哎，你如果是他们三个其中一个，你会不会想要得到这个象征的黄金苹果，证明自己是最美的，对不对？好，我们来看一下哈， according to 你可以代换成 based on 或 on the basis of 都可以哦。好， according to 根据的意思， compete for 为了什么而竞争。那注意一下哈， compete 搭配不同的介系词，好， compete for 那个 for 是加元音的，好，所以翻得成为了什么而竞争， compete against 或 with 是跟谁竞争，好，加的是一个对象，就是你的竞争对手啦，好。那这里呢 marked 加了 ed 是过去分词，哦，它原本是一个形容词子句，是 which was marked，
我们回到课文的部分啊。To avoid offending any of the three goddesses, Zeus refused to be the judge. 啊，宙斯啊，可是深受女人之苦的受害者啊，哈，没有开玩笑。为了要避免哈 ，avoid 这个字哈，这个 to 是独立不定词 ，in order to 为了的意思。avoid 避免呢，后接动名词 offending 哈，就是为了要避免冒犯这三个女神，任何的其中一个 any of them。好，任何的其中一个，哎，宙斯也是非常的聪明啊，哈，谁都不想得罪，而且 Hera 开玩笑是他太太呢。然后 Athena 除了是象征智慧之外，他还是战神呢，开玩笑惹得起吗？ Zeus refused to 拒绝，哈，非常委婉的拒绝，哦 ，no， 你们不要找我来判断谁可以拥有这颗金苹果、哦、，refused to be the judge， instead， 哎。啊、就是反而呢他做了这样的操作哈 instead 反而呢 he commanded that 他就推荐 Paris 那 Paris 在故事里面他是一个非常帅气的人类是一个美男子哦是一个帅哥型男所以让帅哥型男来怎么样 handle this difficult task 来处理这个烫手山芋哦好这个 handle deal with 的意思处理的意思这场非常难做的一个决定哦一个任务让他来决定好了那这里呢 to avoid 它可以换成 in order not to 好为了不要因为避免就是不要做后面这件事情嘛哈那你注意一下 in order to 后接原型就可以了那 instead 是反而是好那注意一下 instead 的用法呢它可以用 instead of 来表达但是想请你注意哈 instead of 是它是取代掉了一次它后面接的是没有做的事情从画面上的这两个例子来看呢 after dropping out of school 从学校辍学过后呢 Jobs didn't fool around、啊、Jobs 呢他并没有鬼混反而 he started his business in his garage、啊、贾伯斯呢就在家里的自己的车库呢开始了他的事业所以你用 instead of 这个片语的时候后面要接的是没有做的事情而 of 又是一个介系词所以 of 这个介系词后面要接动名词所以原句的改写 didn't fool around 就会变成 instead of fooling around 好这个在改写上面要小心哦不是直接的换过来要注意再来呢是本课句型那本课的句型我们看可以看到是 command 这个用法 command 的这个用法是跟其他表示命令建议请求好的动词还有、insist 坚持这类的动词都有这样的一个用法就是后面的名词子句好主词跟动词之间会有 should 这个主动词去做强调而这个 should 通常被省略掉那不管 should 有没有写出来有没有呈现出来后面文法上都必须用原形动词哦好，详细的用法，各位同学可以再参考本课的句型。好 ，Zeus 呢做一个很聪明的决定哈，把这个很难解哈简不但理还乱的一个难题交给了人类 Paris， 是不是本来应该神之间的一些纷争跟冲突应该就留给神就好了？哎，反而把这件事情留给了什么？留给一个凡人哦 ，Paris。好那接下来呢为了让这位美男子都选择自己那这三位女神个别都愿意应许他一个愿望啊就是如果你选我就给你什么呢好各位同学每个神他都有自己擅长的部分所以他能给的东西有一点点不一样哦我们来看一下三位女神用什么样的诱惑来去促使 Paris 选他自己。Each of the three goddesses then assured Paris that she would give him a wonderful gift as long as he gave her the golden apple. Hera guaranteed that he would become a powerful ruler. Athena offered him great wisdom and skills in battle. Aphrodite gave him her word that she would help him capture the heart of the most beautiful woman in the world. 好了，我们来看一下 each of the three goddesses 就是他们每位女神都做了一件事情哈。
then 来，各位两个逗点夹杀，这个 then 哈是然后，就是我们在讲故事的时候的那个然后了哈。那接着或者是接着接下来呢？好，那这样的一个操作呢？哈，就是把转成语从句首的部分挪到了主词跟动词中间。好，那这样的一个做法必须把这个副词用两个逗点隔开来。他们为了确保 Paris 呢，好，跟他使承诺他这件事情就对，好，确保 Paris 这件可以得到这样的利益。She would give him a wonderful, wonderful gift. 好，就会这个女神呢就会给他一个非常棒的礼物。只要 he gave her the golden apple， 只要 Paris 呢把黄金苹果给予这个女神，那这个冒号的部分，好，标点符号冒号的部分就是用来做说明啦。来，我们先来看一下 Hera， 好，就是参赛者一号 Hera， 好，赫拉 ，guaranteed that， 好，保证啊 ，he would become a powerful ruler， 好，他就会成为一个非常有权力的一个统治者 ruler， 好来，接下来分号，同样的一个概念，我们三个人各自提供的东西。Athena 还记得她是战神吗？而且她是智慧的女神啊，好，所以她给她两样东西哦。好 ，Athena offered him great wisdom， 给她，她说我让你变成全世界最有智慧的人，好，给你很多的智慧 ，offer 提供 ，and skills in battle， 还有教你怎么打仗，好，打仗种种需要的技巧啊、嗯，开玩笑，这个是我最擅长的啊，我就把这些提供给你。Aphrodite， 好，美象征爱跟美的女神，感觉上她能给的东西好像没有那么吸引人，对不对？但是她给了什么呢 ？Gave him her word， 好 ，gave someone 哦 ，give someone one's word， 指的就是给她承诺啦。那这承诺的内容是什么呢 ？That she would help him capture the heart of the most beautiful woman in the world。哇，这个好像也很不错哎。好 ，Aphrodite 承诺 Paris 呢会帮助他。好，帮忙的用法，帮忙某人做某事，通常那个 to 加原型的 to 已经被省略掉了哈。那可以帮忙他虏获好全世界最美女人的芳心。Questions: What would you choose if you were Paris？ 各位同学啊，如果你是 Paris， 你要成为一个 powerful ruler 呢？还是你要成为有智慧的战神，或者呢，你会接受 Aphrodite 的 offer， 就是让全世界最美的女人喜欢上你呢，爱上你呢？三个都很迷人，对不对？啊，可想而知啊，哦，由前面的一些线索，各位同学应该可以猜得出来 ，Paris 做了什么决定？嗯，我想啊。好，跟大多数的男人一样，我们都会选择什么美色，对不对？好，中国有一句话哈，就是当时的那个有一句话叫做不畏江山，不爱江山，爱什么？爱美人，对不对？我们看我们 Paris 也是这样的一个男子哦。Aphrodite's offer was more appealing to Paris than any other goddesses. Therefore, he awarded her the golden apple. This became known as the Judgment of Paris.And it was said to lead to the Trojan War. 哎嗨哎嗨，好，做了这样的决定 ，Aphrodite's offer， 好，所以他所提供出来的这个诱因啊，哈，所提供出来的这个条件 ，was more appealing to Paris. 好，这里的 more A than B， 我们待会来看一下哈，就是 appealing to 是对什么是有吸引力的，好，介系词搭配的是 to 哦，比起其他任何的女神来说呢，哈，都来的。更有魅力，更具有吸引力。好，这里有一个小句型，就是呢比其他更什么的用法。那这一课的 uses plus 我们很快的看一下，本句型呢是用比较级来表达最高级的语义，就是在这一个群体跟范围当中，所以你要把其他这个概念加进去，所以在使用这个句型的时候一定要有 other， 好，要把本身排除在外。好，那我举一个很简单，我用中文举一个例子让大家去理解。好，就是Felix 是全班好最受欢迎的男学生，那
换言之呢 ，Felix 比全班其他的男学生都还要受欢迎，对不对？所以这个其他好就很重要了，因为要把自己怎样排除在外啊，这样了解吗？好，所以啊，所以这边看一下哈，好，玉山啊 is higher than any other mountain in East Asia。玉山本身在范围里面，它也处于东亚，所以呢，你要跟别人比较之前，要先把自己怎样排除掉。所以如何把自己排除掉，就是善用 other 这个形容词，叫做其他的，好，这样就很明显了，对不对？而这样的句型呢，就是用文法上的比较级来呈现最高级的概念。因为玉山比其他在东亚的山岳都还要来得高，换句话说，玉山就是最高的一个座山峰了，对不对？好，那我们赶快再回到我们课文的部分了哈。好，这样的一个决定会带来什么样的结果呢 ？Therefore， 因此 ，He awarded her the golden apple。好 ，Therefore， 因此 ，as a result 的意思。那award 的人 something 就是给予某人好某个奖项这样子，好，当然啦，就把 golden apple 给了 Aphrodite。 This became known as the judgment of Paris， 就是知名就是 Paris 的决断，好， Paris 的判决，就是因为他这样的一个判决。好， be known as 的用法，好， as 后面加一个身份，好，那这个地方就是后来呢，大家就会把它当成是 Paris 的决断，也就是 Paris 把 Golden Apple 献给 Aphrodite 的这个决断。And it was sad， 据说啦，就是这样的一个事情导致 lead to the Trojan War， 好，就是原因，好，导致特洛伊战争的原因就是如此而来的，好，种下了这样的一个种子啊，好不好？来，各位同学，这里的 lead to 是导致的意思。